到了。小雀儿，你先进去。我没想到，世子还真敢进来。把人给我。闯青阳派，就是为了这个山野丫头？你开条件。刚才为你闯阵的那一男一女，是你的侍卫吧？对青阳派无礼，我要他们的命。可以，把人给我，那2个交给你。世子现在就出去，把2个人都拿来。买卖不是这么谈的。这不是买卖。世子入了青城山，命就在我手里，你没得选。这就骗不下去了。你觉得这小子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谈不了就打呗。他还敢动手啊？怕什么？现在骑虎难下的是那姓吴的。你找死吗？我给你一个机会，把人给我。可现在，你的命在我手里。凤子英就在大门外，所有人都看见我跟你进了青阳派。你想杀我，先想想自己有没有本事杀光门外所有人。只要走了一个，徐骁就会带着北凉铁骑踏平青城山。杀了你，我即刻回京。我就不信徐骁能飞过来找我。不用飞，京城会把你全家绑给北凉。胡说！用你一家性命换徐骁收兵，一本万利。你输了。你一早就明白这局面了。这有什么难的？区区一个青阳，怎么敢明面里杀北凉世子？所以徐凤年孤身入山门是有恃无恐。这家伙贼得很，怎么会去送死？没想到你是他的知己啊！你才知己。记得500钱。世子名不虚传。贪花好色吗？难怪他一直夸你。谁夸我？说什么呢？行了，人你交给我吧。京城那边就说我仗势欺人，皇室不会怪你。不急，有人想见你。老孟头没死，有眼光，有胆识，世子很了不起。姑姑，凤年，姑姑，赵玉台，你认识？我躲在听朝廷底下好些年，徐骁父亲每次来见我，他都守在边上。他是徐骁的人。你知道徐凤年他娘吧？王妃是府上第一个对我笑的人，我到现在都还记得。他娘姓吴，来自剑种吴家，是吴家上一代剑冠。吴家的剑主都有自己专属剑士，与剑主一起长大。这么说，他是王妃的剑士？名为剑士，各司姐妹。难怪叫姑姑。姑姑不哭。不是哭，是高兴。当年我娘死后，姑姑就没了踪迹，莫非是被她囚禁此处？他是你姑父。那
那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当年游历，你和他们相识，你这身份有许多人盯着，你的朋友就是你的弱点和把柄。我把他们带到青阳派，也是为了保护他们。是啊，徐哥哥，这里的人都对我很好。那老孟头去哪儿了？他们都悄悄地送去了北凉辖内，如今有了田地，过得非常的好。师傅说我有天分，如今我也是神霄派弟子了。你拜姑姑为师了？他拜在你姑父门下。可他不是皇室御赐的青城王吗？这么多年青阳派仇视北凉，全是假的？是反间，替北凉盯着京城呢。这事儿徐骁知道？自然知道。你们俩好好聊着，我去周围看看，免得让人瞧见。徐哥哥，我待会儿再来找你。我这些年做的事，稍有疏漏，就会天翻地覆。大将军不敢泄密，也是怕我遇到危险。真是大手笔。青阳派竟是北凉暗线，将来铁骑若出北凉，青城山便是通途，再也掐不住北凉咽喉。不仅仅是青阳派，我真正做的事，比这更重要。还有什么事能比得过这手笔？这些年，我一直在查害了小姐的凶手。啊？谁？世子，快走！姑姑没事，自己人。你家的事我懒得听。你怎么在那儿啊？都怪这老头。有梯子吗？我现在就下去。江妮，我家丫鬟。丫鬟，通房的。不是。这还没出来，咱们冲进去。不用了，李剑神跟江妮已经不在车里了。你是说？应该已经进去了。那就好。剑神在，世子可保无忧。哪个剑神啊？哪有第二个剑神啊？独臂的便是李淳罡。他还没死啊？还没。前辈见谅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敢问前辈，世子呢？里面。那您怎么出来了？早饭吃多了，有点困，我先睡一会儿。放心吧，我把江妮留里面了。这把江泥留里面有什么用啊？既然前辈回来了，那应该是不会有什么大事儿。那我先退出去。不用退。姑姑接着说，我的事儿不用逼着他。您刚才说您一直在查害我娘的凶手。是。小姐过世起，就一直在查。查出具体结果了吗？小姐离世时，奴婢和大将军才发现她身负重伤。可小姐不肯说出害她的凶手是谁。对手太强，娘是怕报仇害了全家。这些年，我一步步排查日子，细算因果，大概能猜出她何时受的伤。当年小姐曾独自进京，她的伤应该就是那会儿留下的。具体什么时候？那时正怀着世子。
凶手人在京城，查出是谁了吗？还没有，一点细节都追查不到。可查不到，本身就是个大案。凶手权势滔天，才能在京城抹去所有线索。大将军让我在青城传出你姑父采阴补阳的好色名声。徐骁这什么路数啊？大将军有话让我转告。他说，你不愿用大将军的方式接手北凉。是。那些山匪，世子杀了吗？杀了。换做大将军，他也会动刀杀人，为亡魂复仇。那些山匪是他安排的。是。官府四面围堵，就是将他们逼到青城。这些人是为世子施刀锋的。大将军还猜到你会孤身闯宫，他事先就说过，这心机手段和他行事并无二致。他说你想走一条新路，可到头来都在大将军为你铺好的路上。我知道世子始终记恨大将军不肯追查小姐的死因。世子，你要明白，此事牵连甚广，必须保密。我明白的。大将军说，你不愿杀人，可事实证明，该动刀的时候，你一样不会手软。世子和大将军，其实本质是一样的人。不，我和他不一样，我不会牺牲家人。世子和大将军的事儿，我不便多说。可大将军和我说了，等你闯上青城，我就把这些年追查到的所有细节都交给你。从此以后，无论多少年，哪怕我和大将军都不在了，可你一定要追查下去，替小姐报仇。他不说，我也会查下去。世子，稍等，我去给你拿些东西。好。抓得太紧了。疼吗？不疼。对不起，你怎么也不很疼啊？王妃是个好人。记得我刚进王府的时候，既害怕又伤心。是她的温柔，让我缓过了最难的一口气。徐凤年，我愿意和你一起为她报仇。但我和你还是照样势不两立的。这些年追查凶手，整理出来的东西，都在里边了。姑姑何时嫁给了吴灵素啊？在入神霄派之前就嫁了，当时有了世珍，她和世子差不多大。人在哪儿？在京城。你姑父被封青城王，受命与北凉抗衡。说起来权势不小。是被当成了人质。只要我的身份不拆穿，他就没事。得想个办法救他回来。他的事，世子不用担心。你好好看这个。看完烧了。姑姑去哪儿？我有些事情去办，一会儿就回来。
要不你读给我听，还是一字一文？你疯了吧？你姑姑隐姓埋名查了这么多年，多重要的事你让我来读？没事儿。你自己看。送的什么消息？我们有多久没见到世珍？他一个人在京城，无人可信，随时都有亡命之险。我问你送的什么消息？徐凤年此行细节，这本来就要送去京城的，得让他们知道，徐凤年闯剑阵，京城才会更相信我们的立场。还有呢？还有北凉的军营部署，用这个才能换世珍回来。小姐待我如姐妹，我这条命都是她的。只是一份军营部署，并不牵扯绝密。是谁让你这么做的？我救自己的儿子，不用人教。打世珍最后一次传书回来，你就开始心神不宁。是他叫你这么做的。世珍也是想逃离险地，和我们团聚呀。世珍在京城有没有投效皇室？当然没有。那就好。你就不想救他回来？你真的要为北凉献出儿子的命？大将军已经启程前往京城。他跟你说过要救世珍回来？没说过。那你怎么信他？如果这次京城之行，大将军没有带回世珍，那我就亲自入京，救回儿子。如果你真要把北凉的军情送去京城，那我就只能在小姐的灵前自尽。好吧，我不送信。这些事不要讲给世子听。看完了。要害我娘的是黎阳皇室。不是没有具体线索吗？这上面记载了我娘进京的具体时间。2个要点：一，刚怀了我；二，当时京城正要为徐孝封王。黎阳朝给你爹封王是无奈之举，他扫灭6国，不封王，天下人都会心寒。
但黎阳皇室绝不希望北凉大军有一个少主。所以我娘怀孕，是皇室最害怕见到的事情。那你的仇人是黎阳皇室啊？是。这结论你爹也能推出来，他为什么不起兵，杀进京城？北凉若反，天下必将分崩离析，又不知道要死多少人。因为这个仇都不报了。不是不报，是不该拿天下做筹码。什么意思？当年若真是出动大军，我娘不可能活着离开京城。我想皇室也没那个脸面明着出手，是暗中劫杀。我娘是吴家剑种近100年来第一天才，要想杀她，定是高手，恐怕不止一个。我会把当年伏击过我娘的人一个一个找出来，亲手斩下他们的人头，祭奠我娘。总有一天，我会亲自去京城查明真相。你娘有东西留给你，是什么？跟我来。我在这儿等你回来。这儿已经离清安派很远了吧？青阳派太瞩目，小姐喜欢清静。这是什么？我和小姐出自吴家，我知道，吴家剑种曾是天下剑道之宗，早就不是了。李淳刚、邓太阿、剑九皇，天下用剑强者层出不穷。吴家气运上，已然输了半筹。毕竟底子还在。有底子，也有规矩。当年吴家不许小姐和大将军相继，小姐和吴家决裂，白马走辽东，两人才走到了一起，也才有了世子。吴家一定气疯了。吴家人走后，佩剑都要回归剑种。可小姐已被吴家逐出家门，她的剑已经是回不去了。所以我把小姐的佩剑就封在此处。小姐走之前和我说，世子若是选择习武，她的这把佩剑便交给世子。北凉纵横天下，小姐手中剑曾让天下英雄低头。小姐还交代，世子若是将来遇到恰巧习剑的好女人，就当是小姐送的聘礼。我怕是遇不到娘亲一般的女子。只要是你喜欢的女子，便是天下最好。山里的大家伙，你就是小雀儿。大家伙是老虎吗？是怪物。
说是怪物也不为过。它是青城山的一只异兽，名为虎魁，凶悍无比。姑姑见过，交过手，他奈何不了我，我也奈何不了他。是在争斗。奇怪了，青城山并无野兽能与他对敌。徐凤年，等会儿就回来了。徐哥哥人挺好的，还教我吹叶子。当时我就想过了，有机会要亲自做个媒，给他找个好姻缘。不过现在有你了。等一等，什么就有我了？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也没替他找到合适的，就是可惜，总觉得他该配天上仙女。走吧。这就走了？小雀儿，要不要跟我们一起？徐哥哥，我刚才已经把你的事儿放下了，放哪儿了？所以我就不能跟你走了。啊，留这儿也好。这次时间太紧，等我出巡回来再来找你。好，我等你。一言为定。怎么了？我替你可惜，你都不知道，仙女你都错过了，便宜你了。我错过什么了？怎么就便宜你了？别问了，这是你娘给你的。大梁龙雀，我娘的佩剑。你不是学刀的吗？这也是我娘给我将来媳妇的聘礼。拿剑做聘礼，有点凶险吧？给。你干嘛？你是我丫鬟啊，你不替我捧剑，还我自己拿着啊？是这意思？不然呢？没不然。你姑姑呢？姑姑不能送我出去，不能泄露我和姑姑的关系，要让天下人觉得我与青阳派为敌。我明白。所以你也不能从大门走。我进青阳派，背个剑匣子出去，说不过去吧？所以呢？所以你从侧门走，从林子里绕到前面山路去，我让马车在拐角等你。10万行不行？20。成交。我是不是要少了？不对啊。等会儿，你记住啊，贴着林子走，千万别进山。我又不傻，能不认路吗？你记好了。哎，出来了。今日所赐，徐凤年铭记在心，你且等着，终有一日我会重返京城。让他走吧。是这边吧？
听着吼声，像是遇到了绝境。奇怪了，这什么怪兽，敢和虎魁争斗呢？回爷青娘，随我进列。怎么鸟叫都没了？徐凤年。是你吗？王爷，林家在青州的产业，今时已经全在掌控之中，这其中财物的流转数目都全写在这儿。王爷要不要过公墓啊？说起来也可怜呐，好大的一个家门，被毁于一旦，也不知道如今林家还剩下几人存活于世啊？王某正在追查，定当斩草除根，不会让林家有再起的机会。慈悲为上，慈悲为上啊！父王，王先生也在。见过世子。有什么事？有上阴学宫学子前来献策，求见父王。你亲自引荐，那学子说的话，怕是会与你不谋而合吧？算了，把他带过来吧。是。去吧。飞去北凉的？是。有人收到剑碎，自然会赶到青州，危急时为世子后援。徐凤年如果没有闯青阳派呢？世子若不曾闯青阳派，就说明是审时度势、谨小慎微的性子，也就不会在青州有大麻烦，这支援兵也就不需要了。徐骁连自己的儿子都要这么试探，临事关头方见本性。世子没有让我失望，不愧是小姐的孩子。老头，这船开得这么快，你钓得着鱼吗？这都行。父王，这位就是上阴学宫来的学子。赵凯见过靖安王。你要献策？哦，王某还有事要做，不如先行告辞。王先生，一起听一听。你说你的。靖安王入主青州，将近20年在，可曾想过更进一步？
你说的更进一步，什么意思？朝廷让靖安王入主青州，是为了挟青州水师之威震慑北凉。若北凉灭亡，靖安王自是奇功一件，怎能不扶摇直上？北凉35万大军，谁动得了？想灭北凉，无需大战，杀1人即可。杀谁？徐凤年。你到底是剑神还是鱼神啊？这钓鱼比捞鱼还快。我啊，这是借钓钩为剑，这不是钓鱼，而是刺鱼。你武功真的很高，还行吧。到底多高？想拜师了？为什么不能给你剑？我败给王先知之后，我再未持剑。徐骁以为我心里面压了屈辱和战意，他担心我一旦持剑，会控制不住，大开杀戒。你会吗？不会，因为徐骁并不知道我不持剑，不是因为战败。那是为什么？那是因为有一个人死在我眼前。女人？她是你什么人啊？江宁。嗯。知道我为什么想收你为徒吗？因为我天赋很高啊。不仅仅是因为天赋。还有什么原因？你跟在徐凤年身边，就像当年他跟着我一样。我想教你学剑，是想让你的武功强过徐凤年，这样他就不会对你视而不见。就算有一天这小子跟我一样疯了，你也能制住他，不让他犯下难以弥补的大错。你说的那个女人，难道是被你？是被我亲手杀死的。父王，您觉得呢？有言惑众罢了。可他说的没错呀。杀了徐凤年，徐骁必反。徐骁反，未尝不是好事。天下大乱，好处何在呀？大乱方能大治，乱世之中，王爷才有机会再去争一争那至尊之位啊！将他轰出府去。父王，若再登门，斩首示众。这孩子眼睛里的野心和我当年一模一样。世子受王爷教诲，自然少年有志。我说的是那位赵凯。哦，一个学子而已，野心再大，他又有何用呢？可巧的是，他也姓赵。林家还未缴出干净，王某就先告辞了。王先生，请便。徐凤年就要到青州了，王爷真要放了他，
心有善念，慈悲为怀。那你又为什么会同意送徐凤年去武帝城？哎，好了，你别问了，我跟徐骁的交易不能说与人听，除非你愿意做我弟子。不听就不听。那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什么？他要去武帝城，那你恐怕又要对上王先知了呀。挺好的，我把自己关了这么多年，手都痒了。天底下有资格与我交手的也没几个，王先知最合适了。你能赢吗？不好说啊，当时输在毫厘之间呢。不过现在嘛，许久没握剑，有些手生，不过也没关系，打架嘛，开心就好，输赢先不想。我希望你赢。那我谢谢你。如今，这世上没人对我好了，也还不错。怎么了？想拜我为师了？给你，借你的，打完架立马还给我。你要把神符借给我？你认识？一眼就看出来了，楚国至宝，你说借就借。楚国没了，这就是把匕首。你不会要大开杀戒吧？你放心吧，不会的。算我欠你的，想想，要我怎么还？要不你教教他吧。我的人情就这么用啊？嘿。还不是怪你！自从那天晚上你说了他几句之后，他再也没让我读过秘籍，害我少赚好些钱。你赶紧指点他一下，说不定过了这一关，就又让我读书了呢。不去拉倒！父王常年安逸，胆子都变小了。没有京城之意，擅自杀北凉世子，总有些顾虑。大好的机会，放过了可不成？拜山孝为先，世子该为王爷解忧。你是说让我出手？也不是不行，只是徐凤年出了北凉，身边怕是有高手护卫。世子，看那边。就他，世子如果想除徐凤年身边护卫，非他莫属。小子，前辈，哎，别过来！别咬我！别咬我！停一停，别傻看着呀！金刚菩萨，回来！还有，金刚，你们两个别乱咬人，也就是前辈宽宏大量，他要是动了杀心，我可拦不住啊！别拐个弯求情了，我还不至于对这两只小家伙动手呢。
那我替他们谢谢您。你这小子也真是踩了狗屎啊！再过几年，这2只小家伙都可以顶个1品高手了。我收养他们，没想着养成高手。人都会变的。前辈找我有事？光修大黄庭，不练招式，一样是个废物。秀东出鞘。前辈要指点我。刀痕在上面，太高。行，手指弹刀身，试着砸碎核桃。碎核桃，甲板不能留痕迹。再来。千剑草纲白看啊，剑术剑道的平衡在哪里？看什么？我知道你用的是刀，可道理都一样。千剑草纲就读了个开头，没往下看啊。为什么不继续往下看呢？那不是您说那书写的荒唐、误人子弟吗？是啊，那就想想那天我用水珠破红甲的场景，我那弹指是怎么运镜的。好好磨练吧，就你这悟性，怕是够悬。只许碎一个核桃，不要伤及其他。世子可知吴家剑种？当然知道，剑仙辈出人间禁地。吴家近几年出了一名天才剑士，20岁便出剑种，挑战天下剑士，从无败绩。此位便是吴家新一代的希望吴六鼎。说完了吗？我还有美言。先生在青州是在等徐凤年吗？与你何干？靖安王府愿为先生打探徐凤年行踪，一有消息立时奉上。你想要什么？能一睹先生出手，心满意足。这吴家人为什么对徐凤年出手？徐凤年的母亲曾为徐骁反出剑种，如今新一代算旧账来了。还在练呢，给你提个醒啊，过几天要是练成了，记得叠2枚核桃，然后呢？然后弹刀下去，核桃锯碎，船板没事儿。我已经做到了。怎么可能？中午才练的，你可别骗我啊！你小子倒是有点悟性啊！让你坐这儿发什么愣？我想试试3枚，但试了好几次，都没出毛。用力的时候，最下面那一枚会被弹开。难道说2枚就是极限吗？知道剑招和剑意的区别吗？刀。刀没动，怎么碎的？这便是剑罡。光看没用，
把春雷悬在袖东下，细心感受何为剑罡。感受到了，是气尽凌空，内息破体，透冰刃而出。剑罡本质上就是真气的运用，以你大黄庭的功底，多练几次也能试出来。那这剑罡可比剑招厉害多了，剑招可没这效果。刀再放。这次又有不同，好像有力道击打，逼迫春雷脱手。这就是剑招。你摸一下袖东的刀面，感觉没动，但其实有细微震动。第二指击打，袖东看似未动，其实已经以极快的速度弯曲6次，击打春雷，然后再接力恢复正常。弯曲6次，都没看出来。上乘剑招，快如奔雷，稳如五岳。小子，你要学的还多着呢。那这剑招与剑罡，孰强孰弱？老夫以剑罡破敌，便是剑罡厉害；老夫用剑招杀人，剑招便胜过天下剑罡。明白了，您最厉害。你果然有悟性。剑招剑罡，自己琢磨。不几日便到青州，不到万不得已，老夫懒得出手。能不能躲过明刀暗箭，看你自己了。多谢前辈指点。我没想指点你，是欠了人情，拿你来还。谁能让您欠人情啊？内息破体，透冰刃而出。前辈，我练出剑罡了。你那是刀罡，有道理。就这么点力气，杀只鸡都不够，慢慢磨练吧。这小怪物，修行的速度比老夫当年还快。将军，你已经在王府门口睡了好几日了，府里的人都问您什么时候回去呢？义父让我在这儿等着耀英送剑穗，英不来，我不走。念什么呀？耀英，好像是耀英。将军，我去替你瞧瞧。闪开！将军小心！是剑穗。哈哈，真是剑穗！你就守在王府门口，一旦收到了耀英送来的剑穗，你立刻率领本部骑兵赶往青州。将军，慢点啊！传令拔营，随我东行接应是子。调兵须有虎符。你个鬼啊！不去的都砍了。将军，请问下座。路上话，路上话。闪开！闪开！江上传来消息，徐凤年今日便到陈神湖。吴六鼎通知了吗？他说要养剑，明日才肯动手。不等了，先调集水师，赶往春神湖，机不可失。你把神符给李前辈了，关你什么事儿？你不怕摔下去啊？这儿风景好，要不坐下试试？我水性不好。
有我在，掉不下去。这湖比府里的大多了。那可没法比，800里春申湖容纳天下水陆，吞吐大江，历来是兵家死争之地。靖安王坐镇青州，养水师，盘踞春申湖，就是借天险据北凉。这等大湖，就是放在天下，也是独树一帜。啰嗦的要死。你找我有事儿？你那2只小虎葵，在储物仓偷生肉，没伤人吧？那倒没有，小家伙鬼得很，只吓人不伤人。那就不管他们。前面有船。那后面也有一艘。好大的船。这些都是青州水师的黄龙楼船。找麻烦呢？或许吧。那边有艘船，没关系，那也是青州水师。世子以为这艘船是巧遇，还是专程出现？定是巧合。靖安王府为出生，青州城谁敢来接徐凤年？这艘又是干嘛来的？奇了怪了，好像真是去接徐凤年的，谁这么大胆子？认识吗？王林泉，这是要动手吗？阁下。可是北凉世子徐凤年？正是。世子，这位王先生此时出现，是王爷的意思？世子，掉头回营。今日不能出手。免得坏了父王的谋划。想，你到底是谁？老奴王林泉，见过世子。王林泉？你是靖安王麾下那个财神爷？投效靖安王，不过是奉命行事，老奴实为北凉旧部。王林泉投靠青州，本就是王爷安排。你认识的？这些年就是我暗中联络，与王林泉联系。所以是徐骁派你来青州的？是。数十年经营，也是大将军暗中相助。靖安王最后是信了老奴，林家覆灭，青州的财权就交到老奴手上了。靖安王自以为棋局大胜，可到头来还是大将军棋高一招。
这么多年潜伏，何其不易！你这么一跪，就前功尽弃了。世子到青州之日，便是老奴恢复北凉军身份之时。这一天，老奴等得太久了。咱不说这些了。在春申湖中心，它有一个岛屿，名叫母山，它早就在老夫的掌控之下。世子，请随我来。转舵，回家。徐骁究竟还有多少暗器没让我知道？